各位大家好，又是我卡洛斯。最近在头条发布视频，我觉得这个平台的规矩越来越古怪，已经去到一个令我无所适从的地步。为什么这么说呢？我昨天又有视频被它下架了，今天一定要找大家扫下苦才行。资源就是这样，最近我发觉平台的规矩越来越严格。例如我已经发布了成年的一些改编歌，那些的人的改編歌呢，早排被平台下架啦。咁唔緊要啦，因為我用咗人哋旋律嘅版權嘛，咁人哋將我下架呢好理所當然嘅。只不過咁，我喺平台將呢件事講返出嚟，提到個名字一樣係下架。好啦，咁我就咁聲唔再講啦。咁我昨日又做咗一樣咩嘢俾人下架呢？其實呢，我就拍咗個視頻，就話呢我係做搬運工嘅。咁我視頻呢裏面就話呢，因為小賢呢係喺抖音裏面發視頻嘅，咁西瓜头条嘅粉丝咧，未必会睇抖音，所以我就将小燕咧抖音嘅视频咧搬过嚟，让大家可以欣赏啦。咁同一个视频咧，我讲话我唔止搬过嚟头条家，我一样同步啊去我嘅抖音，同埋我仲去咗一个国外嘅平台，大家可以睇下嘅。前日咧睇到我发放咗个旧同事从另一个宇宙过嚟探我之后咧，你就发觉琴日咧我系冇发布视频嘅。咁当然个原因就系因为头先我所讲噶啦，俾人下咗架啦。但是同一个视频你可以看看，在抖音是过了评审的。各位大家好，我是卡洛斯。最近有人问卡洛斯，为什么最近一直将小燕的歌曲呢就搬运过来西瓜头条这边，是不是你自己偷懒不想拍视频呢？那做搬运工当然有原因。大家看到了，我在视频里面特别就讲，我说西瓜头条和抖音是一家人来的。大家都知道，其实西瓜头条抖音是同一个家庭来的。头条西瓜咧就好似老豆老母，而抖音咧就系佢个仔。每日我出视频咧，都系喺西瓜嘅平台度用创作平台发放出去嘅。喺呢度发布视频咧，基本上咧，当我参加咗呢个中视频伙伴计划咧，视频咧系将喺西瓜视频、抖音、今日头条同时发布嘅。我讲嘅嘢全部都系事实，亦都系帮平台卖紧广告啫。但系最令人费解嘅就系同埋个家庭，点解喺抖音呢个视频系成功发布？而在头条和西瓜是被下架呢？那这个跟我刚才所说的他们三个是同一家庭，不是很有冲突咯？这件事我真的想极都想不明白为什么。好了，我们也都可以看看，我同一个视频是有发布到去油管的。最搞笑的是油管的粉丝都发现了这件事啦。他说西瓜不见油管见，即是说昨晚这个粉丝呢，他走去西瓜里面见不到我，他走过来油管，他又看到我这个视频在西瓜被下架。我已经不敢再播太多呢在油管上面的东西了。因为我昨天就是讲了这件事，说我将抖音上面小燕的歌曲搬了去油管等等等等。因为呢我看回昨天的系统通知我，为什么我被下架呢？原因是什么？你发布的视频被人忽略了的搬运工作也能够做福粉丝跨平台搬运工。因视频内容含有违法违规内容，如展示危险器具制作、赌博暴力、地图不完整等，未通过审核。咁我睇唔明啦，我再申诉。申诉得返嚟嘅通知就係，经人工复查，因视频内容含有国家相关法律法规不支持的内容，如非法网站、非法药品、传播非法工具等等。所以申诉失败，目前推荐受影响。咁我諗到喺我视频里面犯规嘅，只因为我提咗油管啦。今日我又提咗啦，睇下我今日嘅视频啦，会唔会再俾人下架啦。其实想落都好难解得通啊！就算我真系因为提得油管太多，咁点样喺抖音上面又冇事啊？可以通过审核继续播放咧？唔系话佢哋系三仔乸嚟嘅咩？大家睇下只抖音上面，今天咧，原来好多人听嘅喎，睇到话算系多噶啦，每个月都有成千人睇，而且一直上升嘅，总观看次数17000人。咁当然啦，预计收益系零嘅，因为我系用咗黄庆元嘅曲嘛，所以系标注为无收益嘅。但系唔好理啊，因为呢首歌。有17000人認識咗我啦。我呢段主要想講咧，我所改編嘅今天咧，唔單止喺國內紅，喺油管上面咧都有10000多人聽過。於是咧，我想將呢首歌咧再推廣下。今日咧，我會邀請一位朋友仔咧嚟翻唱我呢首歌。咁佢亦都有啲説話咧同大家講嘅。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播粵語明少，我來自廣西梧州，一個古老的城市，也是粵語的發源地之一。目前是酷狗音樂的一名粵語歌手。艺名叫粤语明少，我从事直播行业已经有3年多了，一直坚持粤语歌曲的演唱，宣扬粤语文化，
让粤语歌曲永久的流传下去。在我直播的过程中，认识了不少爱好听粤语歌曲的朋友，因此在朋友的介绍下面，我们就认识了林英，就是英姐。听朋友说，英姐写粤语歌词特别的厉害，然后我自己也非常喜欢粤语歌，然后我们就结缘认识了。在偶尔的一次机会，我听到了一首华仔的《今天》，是小贤唱的粤语版本的《今天》，我非常喜欢这个歌词，然后我就问了一下英姐，你知道这首歌吗？然后英姐就说，这首歌就是她老师做的呀，世间居然有这么巧合的事情。然后我又在英姐的推荐下面认识了卡老师，所以我就得到卡老师的授权，就唱出了今天的粤语版完整这首歌出来给大家收听，感谢大家的支持。透过我的学生阿欣，我又识到个小鲜肉了，希望咧礼拜六咧佢帮我演唱我的今天咧，大家都会喜欢。咁将来喺卡老师的视频里面咧，就唔使成日净系 set 省咧啲视频俾人下架，而系可以做多啲好嘅音乐、好嘅粤语歌俾大家听。而又唔使净系听卡洛斯啦、阿彪啦同埋林欣唱，我哋仲会邀请小贤啦同埋其他嘅歌手陆陆续续咧嚟到卡洛斯嘅平台为大家演唱。大家想听下明少所唱嘅今天咧，就要今个礼拜六留意我嘅发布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我系卡洛斯，喜欢我的视频嘅，请你关注、点赞同埋转发啊，拜拜。